那些年的轰轰烈烈。就是口少一点，好好好。啊，我去 KTV 吧。哎，我不想去啊。哎，我干嘛呀？你们干嘛呀？干嘛呀？就让神来表达我现在的想法，第一次遇见他不知道怎么说话，第二次看见他我的心就被拉下，不是那样，我发誓我真的不花，这首歌唱给你，属于我的姑娘，虽然大龄两岁，以后有我帮你撑起，我的心痛了好吗？又是我的心，看你蹦蹦跳跳，在一起你不是的，早就哭了整夜吗？若是你会迷路，那么我当你的眼，让你觉得安全，你的心我才能看得见。曾经你落下了眼的，现在我来帮你捡。我想的很简单，清晨起。这是蓝色油漆，这不真有品味。让我答应可以，那你能做到这些吗？我要吃饼干，要吃薯片，要吃双拼奶，就问你给不给我买？给不给我买？要吃果仁，要吃巧克力，不要麻，我就松懈；如果麻，我就松懈。